徐熙媛要钱不要命的猛女，郭涛史上最不靠谱的警察。故事的起因是因为一只鳄鱼的出逃，原本饲养鳄鱼的人因为无钱照顾，只能把鳄鱼卖出，没想到被开鳄鱼餐馆的老板买去。在残杀了几条鳄鱼之后，超大鳄鱼阿毛挣脱束缚，咬死了厨师，逃了出去，吓死本宝宝了。刚刚回国的徐熙媛遭遇了男友的出轨，又悲催的被男友半路扔下，无奈只能徒步。在茶园，徐熙媛又意外遇到了逃窜的鳄鱼阿毛。熙媛姐姐这是倒霉的体质啊！熙媛内心几乎是崩溃的，随身携带的巨款又被鳄鱼吞了进去，而我们的熙媛姐姐也只能一路大呼小叫地闯入了警察局。不靠谱警察郭涛亲眼见到了鳄鱼，于是立即上报并追踪鳄鱼的路线。而我们要钱不要命的熙媛姐姐也积极参与，死不离开，区区几个人也无法抓住鳄鱼，还要追寻鳄鱼，是嫌命长吗？快可也是醉了。终于大部队赶来，准备实施抓捕，鳄鱼原主人也赶来了，克服了重重困难，原主人终于把鳄鱼引了出来。此时不靠谱的郭涛终于靠谱了一回，击毙了鳄鱼，原来只需要两个人就可以搞定，那大部队是摆设了。你们城里人真会玩。由林黎胜执导的《百万巨鳄》描述了一条逃命商人又吞了10万欧元的鳄鱼，与人发生了一系列混战，最终被击毙的故事。